大家好，我是中气爱。4月2日夜间起，随着东亚西风带的彻底扭曲变形，冷暖空气都在我国倾力加速，终于造成了今年以来范围最大、强度最强的激烈天气。其中陕甘宁、内蒙古出现了大暴雪，内蒙古中部普降暴雪到大暴雪，雪深普遍有10厘米上下，其中东胜降雪量达到特大暴雪量级，积雪16厘米。卓资、察哈尔右翼、中旗、正蓝旗以及甘肃甘南积雪都超过了10厘米。黄土高原、宁夏、河套平原出现了15到22度的剧烈降温，更为激烈的天气出现在南方。4月2日下午起，暖湿气流兵分3路，分别涌入西南、华南和东南沿海。云南和海南立即来了波高温，景洪最高达36.3度，昌江36.2度，四川重庆也明显变热。而湿润的广西湿气更进一步，立即出现回南天。贵州则爆出强烈雷暴云团，强风暴雨冰雹袭击了遵义等地，估算最大风力达到10级以上。4月2日夜间，一层很浅但很浓的雾突然来到上海东部，灯火辉煌的浦东刹那间变成万紫千红的花海。用气象术语说，这叫平流雾。大半夜突然平流雾上岸，正是暖湿气流极强且正在进攻的表现。到了4月3日，暖湿气流的进攻有增无减，南方各省以及河南、山东南部狂风大作。正如我们之前节目所说，这是强烈冷暖空气即将追尾的前兆，也是一个大风暴即将形成的前兆。这个大风暴的学名叫江淮气旋，常常在春季或者初夏时，在冷暖空气对撞最激烈的背景下，在我国长江和淮河流域形成。江淮气旋是温带气旋，和热带气旋也就是台风的形成原理不一样，热力性质不一样，能量集中程度不一样，云图上也没有台风美，但它和台风一样都能带来狂风暴雨天气，因此有媒体将其称为陆地台风或者土台风。更重要的是，江淮气旋形成前后，它的槽线附近往往会有更为激烈的冷暖对撞。不巧的是，4月3日的湖北恰好就在出生的江淮气旋的槽线附近，孟加拉湾、南海、太平洋3路水汽集结于江汉平原，和北方渗透南下的冷空气小分队相遇。这就好比凉水滴进了热油锅。下午起，湖北、江西、湖南等省出现了密密麻麻的雷暴云团，武汉、黄冈等地的炸雷不绝于耳，黑压压的积云，云底压到了几百米的高度，众多城市刹那间白昼如夜，暴雨落下，闪电监测可见，湖北等省已经被密集的地闪符号淹没。对不少武汉人，尤其是新武汉人来说，这场黑压压的强风暴雨将会让他们印象非常深刻。数据显示，武汉自动站最大降雨151.2毫米，小时雨强普遍达到了20到40毫米。截至4月3日晚上8点，江淮气旋中心已在湖北、安徽、河南3省交界处附近，它将持续加深加强，并于4月4日先后穿过安徽、江苏、山东，进入黄海。因为江淮气旋特殊复杂的结构，其中心穿过的几省倒不会有今天武汉这样危险激烈的天气，而是稳定的大风大雨。但它尾巴上的湖北、湖南、江西、广西、广东等，4月4日到5日还会有非常激烈的强对流天气，还请大家务必做好准备。这次江淮气旋走后，已经湿了1星期以上的广东、广西等地有望迎来久违的干爽天气。但与此同时，西北太平洋副热带高压正在加强，而菲律宾以东洋面正有台风胚胎活动，真正的台风也要形成了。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建议关注中西海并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